树林社区发展协会是一个很健全的组织啊。我们在这里面，我们的关怀中心，还有我们的那个环保资源回收，每年都有很不错的那个成绩，然后评比也都是很高的那个成绩。然后这些后面都是一些我们的历年来的那个成果啊，像这是102年五鹤小学堂哦，参加了台南主角荣获了冠军啊。这是一个我们将一个那个低调啊，娱乐的地方，我们把它整修装置以后，然后变成是一个那个可以做教学的空间，或是那个里面的那个活动空间。然后这里有很多都是我们也有参加的那个不老环台的那个道顶行，而且我们这边也是那个没有不准老人的那个社区，然后社区也展现了多样化，就像这样子一个的结合，建造一个那个快乐的庄园一样，我们就结合了漂流木，然后里面有我们的文创商品有我们这边也有小桥流水这样子。然后营造一个那个社区的那个荣景这样子，然后在社区里面，我们遇到比较多的问题就是，相信大家都会遇到，就是我们经济形态的不同嘛。现在要把年轻人让他们多来参与社区，这是我们目前的一个那个要努力的地方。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像我这样的经验。我们这边的环保志工差不多有40-50个人，但是他们的平均年龄加起来差不多60岁、70岁我们每个礼拜的那个第4个礼拜就是那个社区的大扫除。我们那些大扫除的人，你猜都是几岁？你不要看过7、8、10岁环保志工，他们在扫大马路。我跟你讲，我看得很感动，我心里真的很感动。有些像我们这个树林社区也是一个人口老化比较严重的问题怎么样能够让这些长者找到他们的幸福感？上次我去参与一个课程，他说一个长者他亲自说的，他说能够找到一个能够肯定他需要他的地方，那就是他幸福感。所以我们树林社区，我们就尽量说，我们做一些那个环保的事情啦，除草啦、绿化啦、绿美化啦，然后做一些我们的那个开心农场这些简单的事情，或许你们看起来那就是很简单的事情，我们就是要大家动起来，然后大家你牵着我的手，我牵着你的手。共同在这片土地，我们把这份我们想要找回的东西，这颗种子种下去，让它所开出来的花结的果是幸福的，是温暖的，是爱的。然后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也很欢迎大家有空来到树林社区参访我们的社区，我们跟你们一起分享我们的一些成果或是什么，都是我们一步一步走过来的。然后我们在这边也诚挚的邀请大家来到我们树林社区，谢谢。
庙宇在台湾的乡村社区是重要的信仰跟生活的中心。庙宇的许多活动也牵动居民的生活。树林社区跟保安宫的白鹤镇，它跟传统的宋江镇相比，固然有它特殊的地方，但是像树林社区这样去申请文化部以及当时台南县政府的审核，并且通过成为正式的传统艺术表演团体，这在一般的庙宇镇头是很少见的。可以看出树林社区他们积极在营造白鹤的文化，从宗教的意义、镇头的特殊性出发，然后将白鹤的意象延伸成为社区发展的文化主轴，利用环保回收纸浆制作各种造型白鹤，包含大型的空间装置艺术，以及作为 DIY 产品的小型白鹤。在树林社区处处可见白鹤的踪迹，成功的营造白鹤的文化意象，让树林社区成为白鹤的社区。能够清楚地认识自己的文化特点，并且积极把这些无形的文化资产转化为实体的商品，这是树林社区发展协会他们在总体社区营造上面相当成功的地方。清楚地盘点并且掌握自己的文化特色，塑造出与其他社区的差异性，最后积极进行商品化。借由这3部曲，树林社区成功走出属于他们自己的白鹤品牌意象，为原本平凡无奇的老社区开创新的产业发展可能。跟大部分发展绩效良好的社区一样，树林社区也有一群努力的干部以及可爱的志工，他们积极的奔走，去争取各项经费的补助，来整建社区内的破旧空间，成为社区居民的生活新舞台。从武鹤小学堂、树林1号、树枝角梦公园到遇见武鹤等等，都结合白鹤意象，成功营造出白鹤的文化主题。除了空间环境的改善，树林社区也积极把白鹤意象导入，创造更多新的经济活动。借由只将白鹤的基本造型，他们加上各种创意巧思，成功开发出许多白鹤文创商品，来作为社区农事体验以及白鹤镇文化活动的 DIY 课程，让游客实际参与白鹤的文化，进而呈现并且塑造树林社区的独特性，成功营造出树林社区的特色文化。